当工具人惨遭小天四度背叛，学伟宁斩八年练翻转人生。34岁学伟宁被曝和摄影师男友刘幼年闪婚，回首他过往情史，最长也最刻骨铭心就是和阮经天的八年情。两人2007年从凯沃模特儿时代开始交往，而后进展到同居并论及婚嫁，期间男方曾四度背叛，最后一次就是2015年传出劈腿中国已婚 A 女星，让学伟宁彻底心碎分手。天宁在凯我两小无猜擦出爱火，2007年在海边被民众目击男榜女抹防晒油，三个月蜜恋曝光。只是阮经天隔年就被前女友爆出劈腿约炮，还揭发性癖好，当时他否认劈腿，种马爆料则不回应。2010年又报道台中金钱豹酒店寻欢，带长发美眉开房间，前后至少三次偷腥记录。因阮经天总是忏悔道歉，学伟宁也心软原谅，让他感动认定他是我的一切。学伟宁一路以来扮演阮经天的避风港，让他心无挂碍冲事业，年纪轻轻登上金马影帝。之后他服役时受媒体关注，衍生爆冲行径，学伟宁出面替男友还家，他退役后在金门拍军中乐园，他也抽空飞去陪伴，甚至有爆料指阮经天把他当老妈子，在外地拍戏时吩咐他送东送西。学伟宁无论外形个性都是男人梦想的完美女友。2014年曾传阮经天向他求婚成功，虽然双方否认，但阮经天曾受访表示会结婚，不过为了双方家庭不能太着急，可惜他花心不改。2015年他被曝沾上中国已婚 A 女星，介入他人家庭，终究让学伟宁无法承受。分手搬出两人矮潮，虽屡传阮经天求复合，学伟宁这次铁了心不回头。之后曾与王柏杰传绯闻，自己事业也蒸蒸日上，陆续获金钟奖最佳女配角奖、台北电影节影后，去年任爱刘幼年，人生攀上幸福高峰。